大家好，我是北美彪，今天给大家做一个鸡肉芦笋牛油果卷饼。我们用到料是2张这种饼，一个鸡胸切丁，一个牛油果适量的芦笋，一个西红柿切丁，洋葱、蒜片、cheddar cheese， 还有 Cajun 那种香料，半茶匙盐，还有适量的胡椒。好，现在我们开始制作。好，首先将盐和胡椒还有 Cajun 香料放入鸡肉当中，搅匀静置15分钟。好，现在锅热，先放入鸡肉。现在鸡肉炒好，盛出备用。这时加入洋葱、蒜片，加入少许油，洋葱、蒜片炒至金黄，加入西红柿和芦笋，在蔬菜都炒熟，炒至带有略微的金黄色，加入2克盐和适量的胡椒。这时加入我们事先炒好的鸡肉，这时就可以关火，准备制作我们的鸡肉卷。现在将饼摊开，倒入一半的鸡肉蔬菜，然后加入我们的 cheddar cheese。好，这时切开牛油果，像这样卷起来，再放入锅中给它煎黄，待到外皮金黄酥脆就可以拿出。来拿出切开，再看一下，这样一个牛油果鸡肉芦笋肉卷就做好了，希望大家喜欢，谢谢。